很烦的、就是记者去问东问西这样子、其实会，然后所以有时候我们是变成用旁敲侧击的方式，比如说像营养午餐那个那时候在风头上面啊，可能涉案的厂商大概大家都很低调不愿意讲，可是在产业界里面还是会比较有良心的业者，他会愿意分，他在那个业界里面他知道那个业界里面的文化是什么。那像譬如说那个比如做营养午餐的时候，我说在我们自己也没有办法实际采访到那个涉案的业者或许校长，但是比如说那个招标制度出了什么问题，其实你去问一些那种学校的校长，大概基本上大同小异，大家都知道问题出在哪里。有些可能是那个就是说他有一个结构性的问题，比如说现在学校很缺钱，所以他要想很多名目来募款，那他可能就会用借由这个营养午餐招标的过程，就变相要那个厂商捐款到学校去支应他们有些什么可能那个电梯的修缮费啊或者什么，这是其中一个案例。那有一些我们是问了那个做就是他同样也是做那个餐饮业，他曾经有想要，因为他自己的小孩念比如说他念信义国小，那他也是营养午餐的家长，那他有很多机会要去验收那个人家供餐业者的那个品质，因为那他自己做这一行他很了解，所以他去验收的时候他去看就发现说为什么比如说像在学校的时候老师的餐也是你要就是业者供应，然后学生的餐也是，那那个学校的可能那个负责的人员就跟那个家跟他讲说你验收你来我办公室就是给老师的那一餐你去验收那个部分就好，那他那时候他其实就有警觉，他说不要，我要去教室实际去看小孩子，那所以他才发现说原来给业者给老师跟给学生的是不一样的午餐的品质。然后那还有一个就是去查那个营养午餐工厂，那他就说他看到那个作业情况就是那个什么拿了很他的那个什么仓库很多不知名的粉末，就是很多调味料，然后有很多上面都没有那个营养标示什么成分称，然后他就看到他们是拿那一包去倒到汤桶里面去搅拌，然后打几个蛋花下去，那其实那个就不知道到底他是用什么物质啊。那因为他自己是做餐饮的，他知道那个背后成本要怎么计算，那他就发现说以现在目前这个价格根本不可能吃到好的品质的。然后那有一些他们要怎么去，那你厂商遇到那个就是说一直这样打压价格嘛，那他有变通的方式，那他就是比如说青菜他可能挑就是那种不是最新鲜的，那有时候在批发市场有一些那个菜没有批发出去，在那边摆了一两天那种不是那么新鲜，那他们都会很便宜的卖出去，那他业主可能就进这一种菜，或者是说还有一种叫场外交易，就是说批发市场里面至少可能还会有一个简单的生化检验法去快速检测快筛啊，说这个农药有没有问题，但是很多是在那个像台中的批发市场外面有一些那个好像是中彰快还是中投公路，应该是中彰快，就是那批发市场外面就有很多那种隐秘的空间，那其实很多的那种在他不走批发，他就直接在那个场外就交易，然后反正比较便宜，你进批发市场批发市场要抽手续费，那他就直接在场外，他就等于那可以规一方面比较便宜，一方面要规避掉那个农药检测的监督这样子。然后就是有很多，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用那个食品添加物是最容易降低成本的一种方式，他就很，然后你就会发现就是那个懂这种餐饮的家长，他去了解这个业界的生态之后，他就决定他不要进到这一行。然后他有提到一些像那个招标制度，他觉得有一些很不合理的要求，譬如说，因为现在都很便宜嘛，这个菜伙食费都很便宜，所以变成
他这一家餐饮工厂，他要去标好多学校的餐，他才有办法去 cover 他的成本。那可是每个学校都要求说你的餐点是，比如说11点半才能送到，可是他一次要送这么多，他绝对来不及啊。那所以他很多的餐就是可能早上8、9点就弄好，就摆在那个，就放在便当或是餐桶，他很早就做好。然后那也许冬天可能还好一点，到了那夏天这种食物很容易腐败嘛。可是因为他为了要就是说提早作业，所以他就是有办法才能说从11点半把所有的餐学校的餐都送到，然后他就这样子做。所以为什么夏天有时候那个食物中毒的那个状况也比较多？那就是说，就有一些这种制度上面不合理的状况，所以那个家长他就是做餐饮的家长，最后他没有介入到，就是他没有想要进这个行业，应该说他就自己做自己的餐饮业，他没有想要进到这种学校营养午餐的市场这样子。可是像你是记者，假设你要接到这个事情。然后刚刚你讲的就是这个家长，他只是根据数字做的猜测，他没有他有实际去看，就是他，可是他有没有，比方说拍照，或者说他也许看到粉末，可是他不知道这个粉末有没有加进去等等之类的。哦，那个粉末就是他现场看到他有实际加进去的，那只是说有时候我们没有办法实际化身采访，就是说你有时间的压力或什么，那但是我们又没有办法很直接去跟那个出问题的厂商去采访，那这时候你只能就是说我退而求其次，我找懂那个熟悉这一行的人去跟我们讲，对，至少他知道这个业界的状况，那他有没有指名道姓说是哪一家？可是我们写的是一个，就是说可能一个比较普遍的现象，而且。我也不是只有跟他一个人采访，其实是跟很多不同的，像有一个那个做肉品的，他是主妇联盟供应商，叫信工啊，然后他还有讲说，他们对自己的那个肉品的要求是非常严格的，就是不能有什么瘦肉精啊、药物这些，然后还要做到什么产销履历这些，可是他做完，他发现他想要进到那个营养午餐的供应市场，他发现他进不去。因为大家都说他们的肉太贵，价格太高了。然后他后来，然后有一个自己他是家长，那他有去了解他学校小孩吃的那些肉的来源或菜的来源，然后他就发现说，真的那个用的虽然讲说是 CAS 啊，现在规定说都要用 CAS 啊，可是他很多状况是那个大家不知道 CAS 只验证那个某一项产品。就是说，比如说我今天甲这家肉加工厂，我生产了好多个产品，可是我拿到 CS 可能是其中某个两项产品，哦，我拿到 CS 认证，我其他的并没有。可是呢，那个厂商在对外宣传的时候，他就会说我这是 CS 加工厂，让大家误以为说我这个全部所有的肉品都是拿到 CS 验证通过的，那其实并没有。那所以变成说，那常常会，以前有那个新闻就会发现说，为什么 CS 的肉，他学校也不知道，学校就说，他有拿那个 CS 的证书给我看啊，可是他学校并不知道有这样的区别，所以变成说，那个学校为什么他的肉丸或者什么有验出来有瘦肉精，啊，那其实后来啊，农委会再去查说，啊，其实他那个产品根本没有 CS。就是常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那其实这种东西也不是太难，就是说其实你多问几个，大概多类似领域问不同的人，其实你大概就会发现，这个好像不是一个共同的现象，就可以那个求证出来这样一个问题。可以继续，我觉得如果其他人要问的话，就像你刚刚讲的那个领域。那接下来你会想要怎么做？就是再去找其他人换。可是那你怎么找到那个当初爆出来号称有蓝色的那个礼品？其实那个新闻我们也没有细做，因为我们只是针对，就是那个其实就是一个电视新闻华视，他做了一个这样所谓的调查，他就是可能有一个客人跟他去说，
那个莲雾有掉颜色，然后他拍了很多那种掉色的莲雾，而去问水果摊，说这是不是你卖的？那水果摊说他不会卖这种莲雾。他新闻的描述是这样，那可是那个这新闻播出来之后，那其实引发蛮多的那个质疑跟恐慌。然后那当然我们就直接去就找问那个对莲雾比较有研究的人，就是说如果。就是那个高雄区改良场，因为那个莲雾是南部很重要的经济水果，都在高屏地区，所以他们最了解。哦，那我们一个是问他们的研究人员说，哎，那个所谓，因为很多的读者跟我们反映，就是说他买莲雾，然后用卫生纸去擦，然后发现上面有那个花青素色素下来，所以他说那个是染色。那改良场当然比较了解，就是说一般正常的那个水果，它都有花青素，其实一擦都可以擦下来，他们自己。都可以当场示范用卫生纸一擦擦，那这个是自然的颜色。那其实可能一般我们不了解的时候会觉得很紧张，这是不是染色？但是他现场跟你示范一个正常的莲雾，你用卫生纸擦就是会染色，这是一个正常的现象。那这个第一个疑虑就先把它破，就是说解释。那第二个就是说，好，那如果真的要去染色的时候，莲雾要染色要怎么染才能染的，就是说很均匀完整，因为就是一直想都想不出来。因为你如果他们就会讲说，那个莲雾的表皮有蜡，很光滑，那个水一般水都会凝结在上面。那你用染剂要染进去，基本上除非你要把那个蜡破坏掉，你才有办法把颜色染进去。那可是你蜡破坏掉咬进去，那你其实你那个里面的果肉应该也会是红色的。不会说切出来这么的那个，就是表皮就表皮，果肉就是果肉这么的完整，而且那个莲雾是很容易很脆弱的水果，哦，就是基本上你只要有稍微一点碰撞或什么，其实它那个颜色花青素就会释放出来。那你再用那个染剂，基本上都会比较有点腐蚀性，你丢进去里面去泡。然后再出来，基本上那个莲雾可能撑不到一天就没有办法卖。就是他用一个常理去推断，会觉得说那个所谓的染色的可能性是不大，其实是非常少。然后也有去问农民啊，那农民比较他自己也有在种，他也很了解他那个莲雾的物理特性。那去问他也觉得不太可能，就是说如果你去染色用药剂去泡什么，基本上那个很难撑，就是那种莲雾很难，就是说撑得了一天。对，那所以其实用一个这个合理推断，我们这个就不算是调，不是那么复杂的调查报道，我们只是站在读者的角度去，从他的那个问题需求疑虑去问一些所谓的那种专家比较熟悉的专家或农民，那他从他的角度来给大家一个答复这样子。那我觉得这个只是我们就是扮演一个就是解释事宜的那一种角色的功能。